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大飞。起床了，哎呀，今天早上有一点冷，昨天晚上下雨了，又跟大雨干了一夜，哎呀，帐篷都湿透了。今天的天灰蒙蒙的，可能是两三天的雨吧。昨天晚上又把车子扇了一下。哦，今天早上确实有一点冷。起床啦！哦，我的命怎么就是这么不好呢？人家都能找到破房子，我就是找不到破房子，我真哎真服了。哎呀，昨天晚上呀，下雨下的。下了一夜，今天早上四五点钟停的吧，好像是帐篷全湿了，下面是湿的，下面全部湿了，帐篷稍微甩一下水收拾一下出发了，还有34公里到燕山。今天也不在这里晾帐篷了，这个天呀，晾帐篷也晾不干，就这样吧。今天早上有点冷，早上等一会儿吃一点那个小月饼，还有一小块。今天早上吃点这个。本身我不想晾帐篷的，不行啊，太湿了，上面全是水，这个也都湿透了。不晾的话收起来不行，帐篷底下也都是湿的。这个帐篷防水性还是挺好的，湿成这样水都没有渗进去。还可以吃点东西，稍微晾半个小时，然后收拾一下准备出发。装备装车了，太冷了啊！出发出发，运动起来 go。 现在进入了也是国道，但是是一个好像跟乡道差不多，在修路，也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堵了好久了，来来往往的车，这个路都被压的乱七八糟的，跟跳舞一样，炮弹坑啊都是。出发，还有几公里吗？这会又有点热了。早上的时候是6度，现在是11度，现在是一天当中的最高的温度了。刚才那边在铺路，现在应该可以过了。哎呀，这个路哟，应该走那边公路的，绕近道绕到这边来了。沿瑞林线继续骑行500米。哇，这大泥潭子。沿瑞林线继续骑行5公里。啊，太给力了。哇靠，过去这里就好了，前面路就强一点了。哇，这个大车搅拌的。哎呀，我终于上岸了。哎，终于见好路了，一路炮弹坑啊。这边算是好一点了。哦，可以可以。哎呀，师傅，我过去啊。
燕山燕，我又回来了。还是那个味儿，好久没有回来了。这两天可能在这里。前方环岛直行到七乡大道。这两天可能在这里等一下快递吧。我还没看那快递在哪里呢，先找个地方。先找个地方先落脚。老板，取快递。三港三四零七五。快递。我们这边那个五包试试，等好。一共两件，好像是这里吧。嗯，对，是的。还有一件。哦。对，两个都要钱。可以了啊。又取了两件，还有两件。快递，张大飞。可以了，谢谢了。我这个大呀，这是一个充电宝，这个比较重，没地方放。哎呀，放包里，实在没地方放了。我靠，还能扣啊，可以。还有一个邮政，现在这个点已经下班了，明天再去取吧。
找地方落脚。要地升级为民生传感房，要地升级，服务升级，这种吗？三步式。嗯，对，多少钱？等一下，我扫你。啊。袋子不要了。嗯。多少？好，19.8。19.8。可以了。到了哈，嗯。19.8。蹬自行车脚出汗，买一瓶这个泡一下脚。这个东西专门治脚出汗。改天泡一下脚用这个东西。出发。原新要也升级为民生传感房。哎，服务升级，先吃饭。今天晚上要找地方补充一下电，然后收拾一下。还有什么吃的，老板？一个人干。嗯。有炒菜，有菜，有这些。一个人。哎，炒个盖饭嘛，15块。15块钱。哎，啥子的话，炒一个人都可以。嗯，行，炒个盖饭也行。什么盖饭？有瘦肉、回锅肉、猪肝、鸡杂，要什么的吗？嗯，回锅肉吧。回锅肉啊。嗯。吃辣椒吗？嗯，要。要辣椒啊？对。点了份盖浇饭，这个是回锅肉，回锅肉盖饭，15块钱这一份。然后要了一瓶啤酒。好不容易来县城了嘛，今天晚上犒劳犒劳自己，吃顿好的。
米线。吃不饱，专门又要了一碗这个的。这个米线感觉好细，倒点啤酒凉一下，太热了，不敢吃。哇，外面太冷了，今天晚上六度。没想到燕山这边比阜宁还要冷，冷好几度。现在海拔1500。充电，明天露营，看看能把衣服洗一下吗？半个月没有洗衣服了，要洗一下衣服。电也不够用了。
太爽了。行，再见了，老板。啊，慢走啊。嗯，一路顺风。谢谢了。燕山，文山吧，文山燕山，最有名的就是三七鸡，改天去尝一下，不能白来一趟。多少？有多少钱的房间了吧？一个人。对。他个单人间了50。50？啊。没有40多一点的吗？娘住了，开40了。我，啊？开40了。刘豪，你稍等一会儿。40。啊，40啊，啊，可以。你稍等会儿，那人还说去205，他发不出来热水，我上去看看。啊，车子。你推上来吧。啊，可以洗衣服吗，老板？啊，可以洗一下衣服吗？洗衣服你只能在房间里洗啊。洗了有地方晾吗？洗了，楼顶上有绳子，你晾。楼顶上有绳子。啊，楼顶上。啊，行，可以。哎呦，没事，自己没事。车子放哪里，老板？啊，往里边放。有支架是吧？嗯，有支架。听老板口音也是北方的。你是哪里的？山东。哦，那咱也是半个老乡，我是河南许昌的。那我一听北方口音。嗯。洗完衣服可以用你们的那个甩干的甩一下吗？嗯，可以，上面有一个甩干。上面有一个。嗯。好的。主要洗衣机太大了，你洗几件衣服太浪费水。哦，没事，我自己手洗甩干就行。啊，甩干专门有一个甩干桶。大包小包一大堆，这么些东西，我靠！哎呀，哎呀，我背不上了。哎，快递也拿上去。行，应该没有东西了。我拿到了，202。209。哦，209。啊，209，然后你开门的时间，那个箭头那边你都知道吧？经常在外面，箭头那边朝着自己。行。啊，我上去看一下。之后往下面按钥匙，扭锁把都开了。你洗衣服了，去楼上你就洗了哈。行，好的。啊，那个因为也有盆子，也有水管，你洗着方便。行。那你在房间也不是，你洗好了还得上去晾，是吧？你这洗好了再拖水桶里一拖都行了。行，我要有啥楼顶洗不？哎，行。楼顶上有盆子，你房间里也没有水盆。行，谢了哈。啊，谢谢。嗯，哦，一个小房间，一个小房间也可以，还有窗。等一下去楼上洗衣服。哎呀，这个书包，我靠！看看我这些要充电的东西，灯全部都是用电的东西，你说太阳能怎么能充得够？充电宝基本上2-3天就要用一块电，根本没有时间充，要不然就得走慢一点，停一天然后太阳能充一下，要不然就只能一直赶路。嗯，这些东西啊太多了，今天给大家开个包，其他的那些就回头再开吧。这是一个太阳能充电宝，这个太阳能充电宝大家猜多少钱？200多。这是一个6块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块的，这是能拿下来的。这个充电宝还支持无线充电，手机放上就可以。这里还有一个灯，这个灯还挺亮的。主要是这个充电板，这个充电宝200多块钱，这个充电宝我看可以。这个重量在哪里？
和我，这是三碗黄安的，这也是三碗黄安的，重量差不多。我之前买的那个三碗黄安的太阳能充电宝太轻了，这个100%耐用。收拾一下，洗洗衣服，洗洗澡。